上一期呢，我们讲了明式家具啊，今天我们来聊聊清式家具。清式家具呢，是指清朝的雍正、乾隆时期形成的带有当时时代气息的家具。这种家具呢，在形式和格调上呢，与明代家具的朴素大方、典雅内敛的风格大相径庭，甚至格格不入，形成了强烈的对照。所以呢，在家具史呢，称之为清式家具。清式家具呢，有以下几个特点第一点，用材厚重。清式家具的总体呢尺寸较明式家具追求呢更宽大、更厚重、更奢华的风气，相应的这个局部尺寸呢也随之加大。第二点，工艺上装饰丰富。注意装饰性是清式家具最显著的特征了。清式家具的设计者呢和制作者几乎使用了当时一切可以利用的装饰材料，所以呢其装饰极为华丽。制作手法呢汇集了雕刻、镶嵌、批修、彩绘、堆漆等多种手工技艺繁文重饰。第三点，用材上呢视野广阔。在用料选材上清式家具推崇色泽深、质地密、纹理细的珍贵硬木，尤其呢以紫檀为首选。第四点，艺术风格上呢融汇中西。清式家具不仅继承了明式的优点，而且呢对西方文明呢也进行了大胆的借用。从现存的清式家具来看采用西洋装饰图案和手法者呢占有相当的比重。那么中式传统家具发展到现代又发生了什么样的变化呢？我们来看下期的内容。